同我阿妹。Hi， 我系嘉莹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玩一个好好玩嘅小游戏。那个游戏名咧就系、是、我哋作嘅，咁咧就系、是、广东话唱普通话歌。系啦，唔知道大家中学或者小学嘅时候有冇遇过，就系同学喺你面前将一首普通话歌用广东话嘅歌词唱翻俾你听咧？我哋今次咧就分咗三个 level 嘅，咁分别咧就筛选咗一啲我哋认为系 level one 啦，比较简单慢啲嘅歌，咁佢嘅歌词咧都冇咁密集嘅。level two 咧就开始慢慢地升级，咁就密集啲啦，或者拍子会快少少嘅。咁 level three 咧就系、是、终极嘅难度啦，可以话地狱魔王。我觉得我一阵会甩啲甩到有走音咁样咯，好惊啊！预备咗一个箱，同埋一啲纸仔，咁就写咗分别嗰三首歌嘅名。咁一阵啲纸仔咧就会摆落去，我哋就会即场抽咁样咯。好啦，我哋即刻开始啦！啊！亲亲嚟到回合一啦！咁我哋咧会以一人一句嘅方式嚟。看看誰個會首先甩嘴的，福利負責抽啊！你調轉咗啊！是小幸運的。原來你是我最常鬧主的幸運，原來我滿我愛情曾經靠得那麼近，那為我對抗世界的注定，那陪我淋的雨眼望望都是你，一分秒任由真心與你相遇，好幸運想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，但愿在我看不到的天际，你张开了双翼，遇见你的注定，他会有多幸运。嗱，而家是一比一噶。唱错嗰句，我忍唔住笑咗，所以我先至会唱错。唔好俾藉口自己啦，No excuse。好紧张啊！会唔会抽咗首我自己唔识唱嗰个？扮咩咧？哇，好难啊！呢首。给我一首歌的时间。给我少少时间，去搵翻个歌词先。歌词你先。唔記得開頭係點啊！你先睇下呢個樣子，我唱呢首歌嘅。雨淋濕了天空，為得很壯夠。你說你不懂，為何在這時獻手？我洗乾了沉默，回得很衝動。就算這次做錯，也真是怕錯過。在一起叫梦，分开了叫痛，是不是说没有做完的梦最痛，迷路的扣过，我能承受这最后的出口，再爱过了所有，能不能给我一首歌的时间，紧紧的把那拥抱并成永远，在我的怀里你不用害怕失眠，如果你想忘记我也能失忆，能不能给我一首歌的时间，把故事听到最后才说再见，你送我的眼泪让它留在雨天，如果你画的是我定了勇气的终点，我觉得抽到咩都是死的，所以无所谓。是什么？天啊，他抽到龙卷风啊！开始未啊？开始了。啊，未。你飞我，你飞我。都好耐冇听过啦。爱上一阵风，随缘。
他就走，这样的潮州谁都无可奈何，没有你以后和灵魂真空，幸运再降落，我被他拖着走，静静悄悄默默离开，深入了危险边缘 baby， 我的世界已狂风暴雨，哦，爱情来得太快，手上龙卷风，你不太暴风圈内不及逃，我不能再想，我不能再想，我不能，爱情走得太快，走上龙卷风，不能承受，我已无处可躲，我不要再想，我不要再想，我不要再想你，不敢碰，爱情来得太快，走上龙卷风，不能承受，我风中我哋啱啱讲咗，如果输咗嘅话，就系要接受呢个告白曲。你啱先录完呢首歌啫嘛，应该好熟噶。但系要将普通话变做广东话咯。好啦，我要接受惩罚啦。我甩嘴点算啊 ？OK。想拉我吧，就玩你咖啡，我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。留下亲人的嘴，快点回归，名字写错，谁个白球？继续，微笑在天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常让我自难以退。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有香榭的落叶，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。我觉得好遗憾，一啲都唔遗憾，佢成日都输啊！我翻去会继续练习嘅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一个游戏嘅话咧，就欢迎你跟住我哋呢一个 level 1、2、3咁样去挑战嘅，亦都可以喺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咧 hashtag 呢个广东话唱普通话歌。的 game 的，咁如果你觉得你挑战到完全版的告白气球或者三首 level 3的歌咧，欢迎你 post 出嚟话俾我哋听，希望你哋中意呢一个 video 啦，耶，拜拜。再说我愿意，都系唱翻普通话。